图作为新任长官岩并秀一。环球网报道，记者王欢，日本海上保安厅新任长官岩并秀一7月31日召开就职记者会，就中国海警船常态化巡航钓鱼岛及其周边海域一事宣称，这是前所未见的严峻情况，将采取冷静的态度坚决应对。日本共同社7月31日报道称，岩并毕业于日本海上保安大学，继前任中岛敏之后，成为了第3位出身于日本海保系统的长官。岩并称，这是把第一线放在首位的官厅，我会把第一线的感受和经验始终铭记于心，让职员能够切实发挥作用。岩并在记者会上称，除了钓鱼岛警备和取缔在日本海优质渔场大河堆的违法作业外，还存在恐怖主义活动等各种威胁。他还称，如今是很难仅以一国之力维持海上安全治安的时代，希望与各国联手合作。岩并出生于日本东京，曾任第2管区岩府海上保安总部的总部长、警备救难部长。2017年4月起担任海上保安监。31日下午，他出席了长官交接仪式，从中岛手中接过听旗。针对日本当局一直宣称的所谓钓鱼岛警备问题，中国外交部此前曾多次重申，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是中国的固有领土，中国政府有信心、有能力维护国家领土主权，要求日方停止一切损害中国领土主权的行为，以实际行动纠正错误。中方还强调，日本的任何事强行动吓唬不了谁，也无助于解决问题，希望日方拿出诚意和实际行动，为妥善解决问题做出实实在在的努力。